欢迎大家来到第6集的你怎么看？我是海兰，我是妹。本节目与 FM96.7环宇广播电台联合播出，主要借由时事探讨两性议题、人生哲学以及生活中的趣闻分享。好，今天我想要讲的是，我常听到一句话，叫做"爱别人之前，要先学会爱自己"。妹认同这句话吗？我还蛮认同的，因为我觉得，就是你在爱一个人之前，你还是要以自己为出发点，你不能事事都以对方为重，这样你很容易迷失自己。迷失自己大概是怎么样叫做迷失自己？就比如说，你有自己喜欢吃的东西，对方也有他喜欢吃的东西，可是对方他喜欢吃的东西是你不喜欢吃的，你就会觉得说没关系啦，我可以忍，因为我只是不喜欢而已，我不是不能吃，我以他为主。啊你要什么，你想要什么，然后或是你喜欢什么，我都是以你为主。但这样我觉得就没有考虑到自己啊，就不是爱自己。了解。那我想要问你，比如说我要吃什么，但嗯，是吃 A 吃 B 我都无所谓。我自己选的话，我会选 A，但是其实如果选 B 的话，我也无所谓。然后我就来问你说，要吃什么？然后这时候你选 B，我们就去吃 B 了。嗯，那这样子算迷失自己吗？当然不算啊。我刚刚说的是你不喜欢，哦，我的问题是不你不喜欢。喜欢。哦，了解了解。但是你还是可以吃，你只是不喜欢。像有的人会挑食，但是他不是说吃了会过敏或是会怎么样，他只是哦不喜欢这件事情。，OK OK，这样我理解了。嗯，回到一开始我讲的那句话，就是爱别人之前要先学会爱自己。可是我一直很困惑，什么叫做爱自己？我问了很多人，然后我也看了很多影片，有人说爱自己，他是给自己穿好吃好啦，然后舍得花钱在自己身上。也有观点说，爱自己就是更加努力的提升自我，所以让自己不要依赖任何人，就是多去自我实现。反正每个人就是都有爱自己的一套哲学，但是在我心里还是有一个疑问，就是爱别人之前要先学会爱自己。如果把这句话反过来，它就会变成学会爱自己之后才能去爱别人。可是这样反过来听完之后，就会觉得说，可是我不是应该先爱过一个人，然后我从这些经验里面，我知道说，哦，怎么样去爱别人，然后再把这些经验用在自己的身上，这样子我才可以爱自己啊。所以我今天想要跟妹来讨论说，妹，你认为爱自己是什么样子呢？我认为就是你刚刚前面说，很多人都会有他自己的一个方式，他是很抽象、很空泛的。我觉得这一点我是非常认同的，嗯哼，因为每个人的个性啊、生长环境、想法都不一样，还有他遭遇的一些后天的人事物什么的，都有可能改变他的价值观。所以我觉得，像如果是以我自己为例子的话，爱自己就是己所不欲，勿施于人。当然，也不是说我自己可以怎么样接受，我就必须强迫对方也一定要能接受，而是说，如果说这件事情我不喜欢做，我会考虑到自己嘛，因为我不喜欢，所以我不要这件事情伤害到我。比如嗯，说，我不喜欢别人对我讲很难听的话，那我就不会忍受别人对我讲很难听的话，这是我保护自己、爱自己的方式。那同样的，我也知道说这件事情对别人是一种伤害，我也不会这样对别人。所以我们常常说爱人的能力，我觉得为什么要先爱自己再去爱别人，是因为你知道了自己的底线，然后你知道说自己有哪些事情是喜欢的，是不喜欢的，那你也知道哪些事情可能会让人家难过，你不能接受。其实我们受到正常教育来讲，一定会告诉你说哪些事情可以做，哪些事情不能做。对，可是为什么人还是会，比如说会犯错，工作犯错，情感上犯错，或是交友上面犯错？假设因为我觉得三个人真的是不是大好就是大坏。假设什么意思？你看感情里面三个人怎么可能？那友情里面三个人也很容易出问题啊，上厕所啊，你说好干嘛？三个人就会有一个人感觉可能被冷落，被疏远了。对，被疏远了。那所以，我其实会有一点，比如说在朋友里面，我会尽量想要去做到平衡，因为我知道我自己会不喜欢被冷落的感觉，我会希望说，朋友也可以注意到我，所以我会当我面对别人的时候，我也会想要顾到 A，顾到 B。嗯哼，嗯，那如果换成感情，那感情里面三个人就有很大的问题嘛，大家也都应该价值观上面还是会有一些观念是这样子，就是会觉得是，说，可能三个人你喜欢 A，你又喜欢 B，除非你是开放式的关系或什么话，那当然你们三个人说好就 OK。
但是你不可能 A 不希望你这样子，然后 B 不希望你这样子，这时候你要怎么办？难道你要因为 A 然后伤害 B， 或是因为 B 伤害 A？ 你自己一定也不会想要被伤害。同理的，你不想要被伤害，你就不会想要伤害别人。我觉得这个就是先从爱自己里面去学会，然后再去做到怎么对待别人、做人处事。可是刚刚这样听完，有点像是知道自己应该做的，这叫社会化吧？这不叫爱自己吧？听起来哦，所以你的意思是说，爱自己就代表我一定要给自己吃好的、穿好的，然后对自己特别好，没有这种才叫爱自己吗？你刚刚是说爱自己就是知道说自己想要什么，不想要什么，对啊，就是这个应该算生活经验吧？嗯，为什么是生活经验？因为如果我知道说我怎么爱自己的话，我就会知道说我怎么把自己照顾好，我就等于我会爱我自己，我会顾我的身体啊，我会顾我的精神状况啊，我会把我的交友、我的家庭，可能我会尽量去顾好。那我不就是也是爱我自己的一种表现吗？因为每个人的方式不一样。哦，所以反过来说，不爱自己的话，就是就你可能很大的几率会把自己过得很糟糕，因为你的生活里面比如说最主观的一个问题，你生命中最重要的3个人是谁？反正有一个是你啊。嗯，好，那请问这3个人里面有没有你自己呢？没有啊。对啊，那你想，就是很多人都会忽略啊，就是比如说，哦，我带我爸，我带我妈，我带我老公，那你在哪里？对于他们来说，难道你不重要吗？就是因为你也很重要，所以你应该要考虑到说你在这些人里面，你应该也含在里面的，不是说这些人之外。所以我认为爱自己不是说把你放在一个多高的位置，而是你在做很多事情的时候，你也要想到自己，所以你是爱自己的。哦，我了解你的意思了。嗯，我认同你刚刚说爱自己的方式，但是这句话他说爱别人之前要先学会爱自己。为什么爱别人之前呢？为什么我不能是跟别人相爱之后，我再学会爱自己吗？这应该也是成立的啊。我的想法啦，我觉得它反而是一种大数据爱完别人之后惨痛经验得出来的结果。那些前辈们告诉后面还没经历过那些事情的人，跟你说，你要先爱自己，所以对不对？这句话是失败者得出的结论。失败者也不一定是失败者啊，有可能他是伤害别人的那个人啊，但是他可伤害能别人也算失败啊，也算感情上失败吧。是啊，但是我的意思是说，就是有时候这个失败，不管是出于自愿的还是非自愿的，都有可能。对啊，所以这句话有点像是，但是我觉得说失败好像有点太严厉了。但你如果今天感情很顺的话，你就不会讲这句话。爱别人之前，你要先学会爱自己。一样可以反过来，为什么一定要先学会爱自己呢？如果我要确认，我要知道说，哦，我每天在想说，我到底有没有学会爱自己？我每天都在想这件事情，没有一天可以鼓起勇气去爱别人。当然不可能每天想嘛，那个有精神，就是精神没有啊，上面的那个，一样啊。就是如果今天一个16、17岁的人，他想要谈一段恋爱，然后他就在网络上看到了这句话：爱别人之前要先学会爱自己。然后他就有一个很喜欢的人，可是他就想说，可是我好像自己都顾不好，我不应该去喜欢他。那我觉得这就变成一个枷锁，而且应该很多人都会有这个想法，尤其是年轻的朋友。你说我不够好，我不够怎么样，对对对，所以我不就要。当你看到一个你真的喜欢的人，你没有办法去靠近他，因为你不够好，这太怪了吧？这不是一个很健康的想法。你说爱别人之前先爱自己，你认为不是一个很健康的想法？对，我觉得如果在某些层面上，这不是一个好的座右铭，它有它的弊端在。但是我同样的，我认同你刚刚说爱自己的方式，我有被你说服，我觉得你讲得蛮好。但是呢，这句话前面还有，就这句话是2句嘛，爱别人之前，逗号要先学会爱自己。我认同要学会爱自己，可是我不认同是在爱别人之前啊。我为什么不能爱别人之后，我慢慢提升自己，我们互相进步呢？我一定要等到自己变100分了，我才可以去爱别人吗？这句话听起来蛮像这样的。我觉得他不是让自己变成100分才能去爱别人。我觉得爱自己是一种，你知道你想要什么，你需要什么，你不能做什么，做哪些事对你好，哪些事对你不好，就是你有那个清楚的界限在。
不是说我一定要达到100分，然后1000分、10000分，我要非常完美。因为我刚听起来，你给我的感觉很像是我爱自己一定要达到非常完美。但是我觉得不是说非常完美，而是说我们不要迷失，就是你要可以考虑到你自己的一个部分，因为你考虑到你自己，你代表你爱你自己嘛，你才不会在一段可能关系中迷失，或是工作。那你像你工作，你已经可能一堆的毛病，你也常常熬夜、加班，压力大，不能正常休息，然后薪水又少。可是公司没有你的话，人可能就没办法运作下去啊，可能就会有他的问题啊。那你难道要因为这个人情世故的压力，或是这种关系，然后你就委屈嘛？然后就觉得不行啊，如果我今天休假的话，这个专案没有人做怎么办？这个明天 case 赶不出来，因为员工可能缺乏人手，所以只有我去做。但是你不是应该先想到那个已经生病快撑不下去的你自己吗？所以你要去在这个中间去平衡说，我做这件事情前提是不是我能做得到这件事情。如果我连我自己都顾不好，我要怎么去顾这个工作？我为什么要去顾这个工作？所以我觉得这个是可以通用在很多事情上面，不是说单一可能感情、友情，可能工作也是。对，所以我才会认同这句话。你刚刚举的这个例子确实符合就是这句话的意思。可是如果今天我的立场是，我就是很喜欢这份工作，所以我才做这份工作。所以我做这份工作的同时，就是在执行爱自己这件事。那就是啦，那就是啦。可是我一样会受到什么人情压力什么，可是我就是一直做我的工作，然后大家就觉得我好认真，好认真。你觉得这就算爱自己吗？我觉得是啊。当这份工作不会让你想要逃避，不会让你觉得很痛苦，你知道你选的这个东西势必会带来这样的后果，但是你还是甘之如饴的话，那也是爱自己啊。因为你知道做这份工作会让你有成就感，你喜欢，所以这是你的选择，而不是说你是被迫的。像我们刚刚说的是有点像被迫，因为你爱自己，你就会想要说这份工作是我选的啊，自己选的，自己承担嘛。因为我喜欢，所以我承担，那我愿意。可是我刚刚说的爱自己的前提就是像这样，就是我有不愿意的事情，我要知道。对，我不要说我委屈我自己，然后我很痛苦，就变成说我很痛苦，然后我这件事情又可能也搞得做不好。好，这个可以再做延伸啊。我今天在网络上有滑到一个网友，他有一个留言，我觉得超级有趣，我分享一下。好，就他举了一个例子，他说德蕾莎修女都是无私奉献的典范，可是他在帮助人的时候，应该也有自我实现的成分在吧？就是他也觉得说这件事情他很开心，所以如果自我实现也是一种爱自己的表现的话，那德蕾莎修女等于是在爱别人的同时呢，她也爱了自己。所以说我追一个女生，然后我最后跟她成功在一起了，是不是也有自我实现的成分在？如果是的话，那我爱自己跟爱别人就没有先后顺序啊。我跟一个我喜欢的人在一起，我好像全心全意的都在爱他，可是其实这也是我自我实现的一部分。这样子的话，我觉得这应该要举极端一点，就是我为了追到他，我放弃了很多东西，但我最后追到他了，那这样子我有爱自己吗？如果你觉得跟这个人在一起是你人生很渴望得到或是必做的目标的话，我觉得当然算啊。就像我前面说的这个工作的部分，你知道这个工作会为你带来可能脊椎的问题啊、眼睛的问题、视力不好，然后你可能也会有肝病，但是你还是很想做这份工作，因为这份工作可能是你花了好几年或是别人求不来的机会，但是他势必就会有这些的压力在。可是你会想要做，可是会不会这个时候有一个前辈看到你为了追这个女孩，然后放弃了自己的很多事情，然后就拍拍你的肩膀跟你说，爱别人之前要先学会爱自己。这一定会有啊，这很冲突吧？这一定会有啊，这超冲突的。那你刚刚说追到这个女孩，如果对于那个人来说是一种自我实现的话，那他做这件事情的话，我觉得就可以合理啊。因为有些人就是恋爱至上，有些人工作至上，有些人金钱至上，看每个人的重心核心的那个价值观放在哪里。有些人就是我不谈恋爱我会活不下去，对，我宁愿牺牲，就牺牲奉献型人格啊。他开心就好，他开心我开心，他好我就好。那我觉得这没有问题，你把全部家当都给他，你把所有时间都给他，
然后你要爱他死心塌地，然后只为了能跟他在一起交往或是结婚，我觉得这都没有任何问题。就是问题是对方如何回应你，我觉得这才是一个关键。如果对方今天对你是已经不接受不了你这种死缠烂打的追求，或是他已经明确拒绝你了，然后你还是一头感动的说没有啊，我就是因为很爱你我才要做这些事情，那不就化成恐怖情人了吗？对吧？那如果说他今天是被你感动了，然后他也同样的对你就是有回应你，然后也对你好，当然说你们的付出，我觉得两个人在一起或是事情一定不可能是一个天平啦，一定会有谁重谁轻。对对，多少啦，对，那但不会差太你多。愿意付出更多去得到你想要的这段感情，没错啊。如果这个经历对你来说是比你自己一个人的时候还要快乐的，那我觉得这是你爱自己的表现啊。对方也没有伤害你啊，只是你需要付出更多而已。可是如果今天对方是只想要索取，但是不愿意付出，然后对你恶言相向，你还一头热说没有啦，他只是不善表达而已啦。我觉得这你就没有考虑到你自己，你都已经受伤了，你可能心里一定还是会觉得他为什么我对你做了那么多，然后你还这样对我，是你自己要这样对我好的啊，你自己要我又没有要求你，然后人家说哦对对对，是我自己要的，都是我的错。我觉得这种就已经是有一定心理上面一定有问题了，就没有爱到自己。我觉得啦，嗯如果你花很大的力气去追到一个另一半，嗯，那这段关系从一开始就是不平衡的，你同不同意？同意啊。是，所以我说的，我刚所以在发生争吵的时候，嗯，对方就很容易讲出你刚刚讲的那句话，是那是你自己愿意的啊。那就证明了这个人的价值观就是这样。如果你可以忍受，就跟他在一起，因为这是你选择你爱自己的方式。我爱自己，就是我一定要跟这个人在一起，不然我会很痛苦。那如果你不能接受，你迟早有一天你就会清醒，然后你就会转头跟自己说：哦，我不能再一样的生活，下一个我不要这样子。那你不就会理解这句话然后你爱自己的就会在车含义了吗？上面发文说，爱别人之前要先学会对啊，爱自己。但你这个前提不就是因为你在这些事情的一开始，你没有考虑到会有这样的后果，或是你没有考虑到自己可以承受能力的范围在哪里吗？所以刚刚讲说，这个跟喜欢的人在一起是一种自我实现吗？听起来就不是。如果我们刚刚这样讨论完，听起来不是啊，这不成立，对不对？我是说对于每个人的看法，就是我说啊，有些人不谈恋爱就会死，没有办法忍受孤寂，没有办法忍受一个人，他就算不交往，他也希望有个人陪伴在身边，所以他就要花很大的力气去，经营这段关系。哇，天哪！但是这个也算他的自我实现啊。哦，他乐在其中，就是、我觉得应该会有很多人一开始是乐在其中，然后久了又不乐在其中，然后最后跟别人分手之后，又需要赶快有下一段关系，然后无限陷入这个恶性循环里面。所以没有搞懂自己到底要的是什么，跟你自己适合什么样的人吧。对啊，所以我觉得爱自己的前提也是你要够了解自己啊。哦，我知道什么样的人是我要的，然后对什么样的人适合我。今天听起来就像爱自己，其实就是你需要去了解自己、认识自己、看清你自己，就是爱自己。你在这个过程中，你就会开始爱自己了。对，当你够清楚认识的时候，你自己啊，那你就会知道说哪些人可以，哪些事可以，然后哪些事我不要，我不喜欢。今天谈的东西比较哲学啦，嗯，最后我想要问听众朋友，在听完本期节目之后，你认为爱别人之前要先学会爱自己，到底是不是对的呢？本节目由 FM96.7环宇广播电台联合播出，你怎么看？我们下集再见喽，拜拜。拜拜。